注意看，蓝猫用力的轻轻一跳，居然直接定在了空中，这让一旁的毛孩瞬间裤腰呆住了。什么情况？他仔细的又瞅了瞅白猫，我的个娘呢！发现白猫正以每小时 0.001 公里的速度慢慢的向前滑行。此时毛孩的表情和你手机里的第三个表情一模一样，他又尝试触碰白猫，结果一个轻轻用力，那白猫直接像气球一样飞了起来。就这样，毛孩拿着白猫不停的摇摆。突然灯光开始闪烁，毛儿开始往下陷了起来，慌忙中他扒拉餐具，餐具也停在了半空中，没一会儿的功夫他的整个上半身就不见了。只见毛儿拿着茶壶不停地挣扎喊叫，可最终还是慢慢地消失在了地板里。随后男人从地中一路飘行，掉进了一个万米深隧道中。画面一转，毛儿拿着茶壶出现在了一个树林里，没走几步他看到了几个远古人。毛儿想问他们这是哪，结果语言不通。突然几人想抓毛孩，毛儿吓得拿着茶壶拼命的逃跑。一路上他发现了越来越多的远古人，就当毛儿穿过山洞时，他再一次穿越，又回到了自己的屋子。一家人懵逼地看着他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毛孩也不知道该如何解释，只能强装镇定。可突然之后的日子，毛孩的生活经常发生这种诡异的事情，身体莫名其妙就往下陷。一天毛孩忘了关水龙头，导致公司变成了泳池。就在毛孩伤心时，一股神秘的力量让他再次进行了穿越。男人被一股神秘的力量拖进水里，下一秒诡异的事情就发生了，他居然穿越到了远古时代，眼前的事物显得那么真实，就连他手里的名画也跟着穿越了过来。突然成群结队的远古人赶来，把外地人毛孩当成自己的救世主。就在毛孩不知所措时，他又被朋友给拉了回来。而这种诡异的现象已经不是一两次了，这天毛孩又穿越了过来，族人们给毛孩送了一个大宝剑，让他消灭掉食人族老大。毛孩带着族人们找到了食人族，决定要给他们点颜色看看。这剑法把族人们都看呆了，可没想到毛儿一个不小心误杀了一个坏人。我的个娘啊，这下彻底惹怒了食人族老大，老大下命令明天就攻打毛儿他们。没有办法，为了保护好族人，身为平民的毛儿只能拿出孙子兵法，白天帮族人出谋划策，晚上再穿越到现代哄孩子睡觉。眼瞅着离开战时间越来越近，毛儿怎么也睡不着觉，开始练起了大宝剑，结果冰箱一下就领了盒饭。这大宝剑的威力果然不是盖的，就在毛孩继续看兵法时，自己又开始下线起来。此时两部落的战争已经开始，看来毛孩已经迟到了。他慢慢的穿过战场，一边翻看兵法，一边指挥着自己的手下，让他们占领最高点，准备用计谋获取这场战斗的胜利。第二天早上，毛孩孤身一人出现在了敌营，大摇大摆的走了过去。哎，这个男人太狠了，他孤身一人来到敌营，二话不说上来就是几个嘴巴子。还有谁？随后我的个娘呐，只见毛孩一声尖叫，赶紧钻进了树洞里。突然几十个族人拿着上百支弓箭走了出来，二话不说对着食人族就开始发射。一瞬间天空就像下雨了一样，把食人族全部射倒在了地上。就这样在毛孩的计谋下，轻松赢得了这场战斗的胜利，食人魔老大也匆忙的逃跑了。这一战之后，毛孩的地位上升到最高，不但修建了自己的部落，还迎娶了这里最美的女人。看毛孩在这里过得逍遥自在，但是穿越回现代他却活得非常失败，工作因为自己的大意而丢了，妻子因为自己是个废柴跑了，落魄的毛孩只能靠着发传单为生。终于他厌倦了现代的生活，一个跳跃又穿越到了远古时代，在这里才是他的人生巅峰。因为毛儿好吃懒做无所事事，还指挥族人不停地盖房子，所以族人们对他十分的不满，甚至要把他给撵出去。被逼无奈，毛儿只好来到食人魔的洞中。可到了这里他才知道食人魔老大的恐怖，只见食人魔老大足有六米多高，随便一脚就可能会要毛儿的小命。为了不再失败，毛儿拿出偃月刀朝着食人魔扔去，咔哧一下扎进了心脏里。没想到的是，就这么轻轻一下，食人魔老大居然没走几步啪叽倒在了地上。本以为毛孩可以踏踏实实的做老大，结果超级大反转打在了毛孩脸上。按族人的规定，他们要吃掉毛孩就能让更多的人获得力量。关键时刻毛孩又急忙穿回了现代，从此毛孩再也没有了想回古代的想法，平平淡淡的在现实生活里继续当起了那个不起眼的小人物。如果是你，你会选择现代还是古代呢？奇奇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人生。